片的水稻全上小杆了，都收了。你看那台机器还在那里呢。大地主，这才叫地主。把这大白菜都砍了，看、啊，这是挑好的砍呢。啊，这也都挺好的呀。这大白菜我们在这都给摞上了。你这大庄园漂亮吧？你看家里这个大鱼池，你在那寻摸啥呢？就是水凉了，你看水也凉了。那肯定是啊。哎，叫我要在这住，我就养它一大群一大群的鸭子。那鸭子不以前这鸭窝都在这儿？对，有这个大池子养鸭多好。呀，天还心里美呢，萝卜呢？你看，这败家的玩意儿都给砍了呢，砍了都扔了呢。哎，这萝卜长得不好，它这萝卜阳台赶不上你种的。这小萝卜，好像是心里美萝卜。啊，这大地方。司令也在这捡萝卜呢，你看，这边有两个好的，啊，这行吗？丁点儿也不好，看这小萝卜，看这小萝卜，哎呀，我好朋友们看看大姑上哪儿来了，一片绿油油的，啊，这是司令的朋友给大家伙种的薛里红啊，看多好，专门给你们腌咸菜的啊。他这个炖豆腐啊，还拌个小咸菜啊，非常非常好吃。司令说让你们炖王八，他多缺德，你说。王八炖啥都好吃。王八炖啥都好吃。大姑给你们腌啊，给你们腌，腌完了给你们发啊，咸菜。都喜欢吃我们东北的咸菜吗？这哥几个都来干活来了，都在这帮着干活呢啊。完回家该嘎的嘎，该选的选。选完了以后给你们腌啊，弄完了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这个地不够他妈吃，不够他妈喝。快干活，这干活干活，操你！怎么俩人抱？我在这叭叭，这两口在这叭叭，啥玩意儿这是？哎呀妈，老爷，我看你在这霍霍呢。不是你底下那个你就能要，你太老了你整去。回去还得选。还得啥事儿？啥用啊？那得稍微的搭呗。头一年这玩意儿你整这玩意儿。现在看着绿油油真漂亮。这司令朋友的家的小庄园，多亏牛粪不花钱，俺老油油牛粪花钱你都不够呢，都不够你这些牛粪钱。完朋友再吃两顿行了。那么弄完了吃了喝了还那么是不是到达点呢？好像是图乐呵。嗯，真的他图乐呵。太好了啊，给大家发，叫大家冬天有小咸菜吃啊。这是农家的，这拉老多牛粪呢。你看你嗓子我多会呀，给你录上了。爹在那推。大拐子啊，哎，往这边拉吧，就得转出去。这儿往这边。乐的，看看他在这乐的，啥人呢？哎呦，迷倒歪斜的。大狗狗，你咬啥？不能咬啊！再咬揍你！我告诉你，咬，你还来劲儿了呢？你还挺凶的呢，不跟你玩儿。